时的悟空在草里随时准备好反打，为一开大霸体反攻，悟空已经能续上控制，横扫炸断进场。一切都看在眼里，挑飞克里希一刀带走，大招加制裁，倒下。倒位了，挑飞完接大招霸体，一定要快。贝塔一滴血跑了，我也一滴血跑了。大象以为能跑，我也以为我能跑。一刀扫瞬移的克里希，两刀击杀翻滚的井。反而会自己走过来的，因为他的大招也要贴脸，在他大放出来之前结束掉。小兵进塔，一刀横扫，同时把薇拉打残，还能把塔破掉。大招霸体免控，击杀完薇拉，我也顶不住。副甲站起来，钱不换零刀，先跑。薇拉没有大招，至于为什么没有，这要问小丑才知道。第二段靠近，大招慢了，队友也到，击杀薇拉任务已经完成，跑不了，但是一穿二。先把圣光魔龙吃了，挑飞打两刀，不要被艾月吸，飞类的血量更低，走在一起被吸的应该会是飞类。悟空后进场接满血，但是没有魔量，再吃他蓝。仙灵已经出了，加一个魔神凯撒盾，再加死神镰刀，三刀一个薇拉，躲到角落给队友扛珠宝，送你回只有五米距离的泉水。刀啊，是你出场的时候啦！一去，下一个轮到谁？那颗椅子被 ban 选不到，所以今天短了一点，我们下一步再见，拜拜。